第115集，坐在椅子上，享受海风的惬意，低头，海水像从脚底划过，再加一根钓鱼杆就完美了。某人瘫在椅子上，沐浴在晨光中，一张小脸恬静又安逸，明明30好几的人了，光看脸，还是像刚出校园的样子。蓝忘机情动，趁着女儿转过身子时，偷亲了人一下。魏某状似惊愕，一脸娇羞捂着自己的脸蛋，娇嗔道，爸爸，你真坏，蓝忘机。这人疯了吧？不名状的罪恶感涌上心头，蓝忘机整个身子抖了抖，抖了一地鸡皮疙瘩。昨晚的惩罚一点都不冤，一家三口在海边待了两天，白天踏浪，晚上在露天阳台看星星烧烤。蓝忘机从不吃这些在他眼里与肯德基划上等号的垃圾食品，但他家两位却喜欢得很，一日三餐不吃饭，光吃这个都行。蓝忘机想着假期就纵容一下他们，让他们感受到假期的愉悦。假期的最后一天，归程路上，魏英嘀咕了一句，还是没看到雪。蓝忘机毫不犹豫调转了方向盘，开去了云深市最大的室内冰雪世界，打了雪仗，堆了雪人。虽然是人工造的雪，但魏英还是很满足，睡在雪地上，让老公女儿把自己埋了。周周说埋了 Daddy，让爸爸再找一个新老婆。魏英气得跳脚，捏雪球报仇，把女儿砸得晕头转向，差点哭了。玩得痛快淋漓，下一站竟是医院。蓝湛，你干嘛呀？爸爸，宝宝没有生病。刚才打得像仇人一样的两人，这会倒是一个鼻孔出气了。蓝湛望了两人一眼，没说什么，也没有下车。很快就有一个小护士提着一个小袋出来，递给他。蓝忘机道了声谢，小护士笑着离开了。一人喝一袋，蓝忘机从袋子里掏出两袋药，黑乎乎的，父女俩动作一致，皱眉，紧捏住鼻子，比看见毒药还恐怖。蓝湛，我不吃。爸爸，我不吃。行，那回到家我什么话都不说，妈要是拿衣架呀什么的，威胁的话就这么自然而然说出口了。魏英眼睛瞪大了，蓝湛学坏了，爸爸，我喝药，奶奶要是生气，爸爸你帮我哦。小叛徒先投降。魏英白了他一眼，顿时孤立无助，自己再不识相倒显得不识趣了。蓝湛，我要是喝了吐出来，弄脏了你的车子怎么办？没事，我开去洗，洗不干净的那就换一辆。靠，财大气粗，毫无商量的余地。魏英认命，捏起中药袋的一角，皱死的眉头，厌恶至极。后座的小丫头早已在爸爸的帮助下咕噜噜喝得精光了，皱紧了小脸。魏英看着就苦， Baby 你快点喝呀，一点都不苦。小家伙解脱后开始联合爸爸怂恿魏英喝，睁眼说瞎话。魏英苦不堪言，蓝湛还在试图最后的挣扎，蓝忘机不为所动，为了他的身体着想不能心软，喝完了给你糖，这是最后的底线。眼看无望了，魏英闭上眼，捏着鼻子做足了准备动作，也只喝了半袋。二哥哥，蓝忘机摇头，周周 Daddy 真怂。后来回到家，魏英胆战心惊了半天，自家亲妈一个字都没有哼过，所以他是被某人套路了呀。蓝忘机，春节过后，魏英又投入了风风火火的工作中，只有两位妈妈，怀心心念念着他们的大胖孙子。蓝忘机从一开始的满心期待到现在心态放平了，有自然是好，没有也不强求。一转眼两个月过去了，蓝心的海外事业部成立了。魏英筹备了两个月，招到了满意的负责人，又招了几个设计师，剩下的全权交给负责人去打理。他现在的想法是，要想生意做大，自己就要懂得放权，否则钱是赚了，命也没了，得不偿失。他这个想法得到家里人一致的赞同，在老人的眼里，公司再大比不过身体健康，身体好了，孙子就有希望了。又过去了一个月，肚子毫无动静，魏英也开始紧张了。蓝湛，该不会是我年纪太大生不了吧？当初不想要，真想要了又怀不上。蓝忘机安慰他，让他放宽心，顺其自然，这事强求不来。可魏英哪里听得进去呀，拉着蓝忘机跑去医院，
做了身体检查，结果一切良好。难道是体位不对？慧英想了想，女儿是怎么来的？顿时脑子一闪，想到了计谋。晚上，她早早就洗完澡，在床上等着人。蓝忘机从浴室出来，看见床上那撩人的身姿，还有床头柜那杯红色的液体，瞳孔一震，某人这时又想干什么？蓝湛，你快来呀，夹子音瘆得慌，虎躯一震，蓝忘机擦头发的动作都顿住了，喉咙滚动了几下，浅眸紧盯着若隐若现的娇躯。蓝湛，魏婴扯了扯自己身上那件破破烂烂不能遮体的乞丐 T 恤，往下扯，整个胸都露了出来。蓝忘机感觉自己全身的血液都往某处聚集而去了，呼吸都滞住了。二哥哥，爸爸，你快来，要命。蓝忘机刚挪到床边，就被那个斜倚在床头的人用力一扯，两人的位置交换。蓝忘机被人压着，眼看某人那瘦长的手指捏起酒杯，瞳孔一紧，魏婴，你。蓝湛，我想到宝宝怎么来的了。那天晚上，你可还记得？蓝忘机眼前闪过某个画面，手指都蜷缩了起来。魏婴，其实我们可以慢慢来。蓝湛，我年纪大了，等不及，咱们还是速战速决比较好，你觉得呢？嗯。红色液体在透明的玻璃杯里晃动着，蓝忘机的眼球都被映红了，透出邪魅的光芒，杯沿滴在红唇上。魏婴低声又哄蓝湛，乖，就喝一口。魏婴，我无。蓝忘机瞪大眼睛，不敢置信某人识诈，居然趁他张嘴之机给他灌了满满一口酒。魏婴，你眼神开始涣散，上一次他是提前吃了药，这一次可是真醉。蓝湛，你放心，我会好好待他的。他一个月后，在所有人满心期待下，魏婴拿到了检查报告，蓝魏两家喜添新成员。蓝忘机，事实证明，在生孩子这世上，自己真的不如老婆，体味真的很重要，二哥哥，你说是吗？蓝忘机。